欧洲40度，新闻说空调全被买光了，而且大部分是中国品牌。这个消息传到中国，中国的网友们马上就说：什么？欧洲那么有钱的地方，家里没有空调？别开玩笑了。但是你知道吗？30年前，中国也是一样的。30年前，空调是3大件之一，就是冰箱、电视、空调。结婚的时候必须要买。现在呢，中国平均每一个家庭里就有1.5台空调。今天我们就来说说，为什么中国空调这么便宜？中国人的夏天是怎么用空调？还有中国工厂是怎么解决了欧洲人的问题？欧洲民众疯抢中国空调。一直不愿装空调的欧洲，40度高温下妥协了。注意，这里有一个词“妥协”，意思就是欧洲人以前没有想过要装空调，但是现在太热了，只好买。可是突然有很多人想买，所以大家呢只能去抢。但对中国人来说，这个问题根本不存在。在中国网络上有一个词叫自由，什么意思？就是想买就买，不用看价格。比如我们会说车厘子自由，就是价格很便宜，我们可以随便买随便吃。空调自由也是一样的，夏天热了想开就开，不用担心买不起，也不用担心电费。现在的中国空调自由已经不算是高的标准了。如果你走进一个中国人的家里，没有空调，那才会让人觉得奇怪呢。那为什么中国的空调这么便宜？答案只有2个字：竞争。90年代初，买一台空调需要一个普通人的1年的工资。那个时候，很多的品牌进入到市场，有我们知道的格力、美的、海尔，大家互相竞争，价格呢越压越低，但是他们的质量却越来越好。到了今天，在中国买一台最基本的空调，可能只需要1-2千块人民币，大概200-300美元，而同样的产品在欧洲要贵将近1倍。所以欧洲热浪一来，天气变热，最先被抢光的是中国品牌。不是因为没有别的空调可以买，而是因为中国空调的价格太便宜了。那中国人夏天真的离不开空调吗？会不会有什么问题？让我们一起来看第2条新闻标题。快说一件事，如果你想用真实的中文练习阅读，我帮你准备了一篇免费的文章。我用语音陪你读，链接就在下面，点一下就能开始。好，我们继续。空调用错，惹一身病。做好这几件事，远离空调病。我们看标题里的一个词“用错”，
意思是在中国开空调不是热了就开这么简单，用的方式不对会让你生病。这在中国是一个很认真的健康问题。在中国，夏天有一个非常常见的画面，外面38度，但你走进办公室，里面的人穿着外套，还有人在喝热水。这不是因为他们觉得空调太冷，而是因为他们怕得空调病。空调病不是真的一种病，但在中国，几乎每一个人都知道这个词，意思是空调开的时间太长，温度太低，身体会有问题，比如头疼、感冒。所以很多中国人夏天包里会带着一件外套，走进有空调的地方就穿上，出门再脱掉。为什么中国人这么怕冷气？真正的原因是中医。中医认为冷的空气会进入到身体，伤害你的身体。这种想法和西医完全不同。很多人从小就听爸爸妈妈这样说，夏天不能让空调直接吹着你，不能喝冰水。说到不能喝冰水，我之前有一期视频专门讲过这个为什么中国人要喝热水，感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看，链接就在上面。所以在中国，夏天其实存在2种烦恼，一种是太热，一种是太冷。但不管中国人自己怎么用空调，有一件事是肯定的，中国已经成为了世界上最会制造空调的国家。德国人集体破防，天价安装费逼疯百姓，中国产免打孔空调横扫市场。破防的意思就是受不了了，情绪崩了。百姓就是普通人，普通老百姓。这里说的是安装费太贵了，贵得离谱，把普通老百姓逼得受不了了。安装费就是把这个空调装好的费用，在欧洲这个价格贵得让人崩溃。我们都知道，安装空调的时候需要在墙上打一个洞，但是很多欧洲的房子都几百岁了，不能随便打洞，而且费用非常的高。想象一下，外面40度，你好不容易买到一台空调，但师傅跟你说安装费要几千欧元，而且还要等几个星期。如果是你还买吗？会不会因为安装太麻烦、太贵，最后放弃不买了？但是中国工厂很早就发现了这个问题，所以他们专门为欧洲的老建筑设计了一种新产品——免打孔空调，就是不需要打这个洞，不需要师傅安装，你只要把它放在窗台上，插上电就可以用，10分钟自己就能装好。这种产品在中国根本没人要，但是在欧洲大家都想买。横扫市场就是说到处都在卖，
而且卖的非常好，价格也比欧洲本地的产品便宜了将近一半。同样是空调，在中国每家都有，在欧洲很多家庭从来没有用过。同一台机器在不同的地方是完全不同的生活。现在你应该明白了，为什么中国人看到欧洲热浪的新闻时，第一个反应是惊讶。你生活的地方有没有热浪？你家里有没有空调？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。如果你想跟我一起读真实中文，下面有免费的链接体验，点一下就可以开始加入。我是 Coach 天，下周同一时间我会继续用真实内容陪你一起把中文读懂。我们下周再见，拜。